今天又钓了些鱼，还是来大秦五换一。来吧，免费的。你要换吗，大叔？换。一个人只能换一个，换一条啊。那你换2条我也没意见。行，那你自己挑吧。多少钱呀？不要钱，免费。拿什么换？什么东西都可以。50块行吗？行，换这一筐。啊？换这一筐。你这换一筐可不行啊。要几份汤圆？2份1份。你都行，随你便。你大叔，你拿。你没给我东西啊？马上拿过来。好。我装2条，装一袋里得了。再拿1条我就走了。一条，大叔，一条只能换。我2盒能换行吗？只能换一条，要不你再拿回一盒行吗？我拉倒吧。我给你个啥呀？随便什么都行。你给我装一条，我给你拿好袜子。先拿东西过来，免费，拿东西换。哎，我给你拿个鸭子换换。行，鸭子也可以。我来拿个鸭子。好，行，袜子也可以。袜子，行，没有了。那小的换啥呀？换汤壶呗。一个人只能换一样东西啊，一样就可以啊。哎呦，我这是烤鸭，你可以尝尝我。可以。淡水鱼，淡水鲈鱼刚钓的。行啊，我这个烤鸭换个鱼行吗？可以。你就能看空我吗？行，我给你装起来，来，不到3分钟就都换完了。OK，换完了。行，这是今天的遗物换鱼。